老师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您是不是曾经跟您身边的这位美丽的女士凯丽老师也唱过过河？那个是我要上春晚是吧？不是直通春晚是吧？对，去年 对。这样吧，既然是凯丽姐自己挖的坑，就让她自己往里跳，好不好？我们把两对儿，一对临时的，一对真夫妻都请上舞台，来个四人版的过河，好不好？来，有请二位。那个。给一下，给个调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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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，这还不会啊？我来了啊！ Cool. 哥哥面前一条弯弯的河，重来重来啊！行不行啊？你别看到本尊你就哆嗦呀！太经典了，来，哎，潘老师这东西不好唱啊，这个不好接啊，这个呀，来吧，哥哥面前一条弯弯的河，妹妹对面唱着一支甜甜的歌，哥哥心中荡起层层的波，妹妹何时让我渡过你呀的河？哥哥，你要把河过，心要对上妹妹游船。妹妹对岸唱着一支甜甜的歌，哥哥心中荡起层层的波，妹妹何时让我渡过你呀的河？哥哥面前一条弯弯的河，妹妹对面唱着一支甜甜的歌，哥哥心中荡起层层的波，妹妹何时收下我的心一颗？哥哥，你把河过，等到太阳西边落，西边落，春风吹着船儿摇，已经打开心头锁，妹妹愿做路和船，让你跳过我的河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